好，各位同学、各位朋友，我们今天来讲 Linux 的那个音效系统啊，就说Linux 的日常使用嘛啊，就说我们讲的简单一点，就说如果你没有用过 Linux，你也想知道所谓的 Linux 系统到底长什么样子啊，一个比较 overview 的一个大概的一个直观的感觉跟感受啊，那我的系列都看完，那你就决定要不要装啊，装的问题有没有以后有空再讲。我觉得要进入它有一个障碍啊，你使用它的障碍，那我让你觉得其实很简单，搞不好比 Windows 还简单。我们今天音效就很简单，你装完了，一般而言啊，如果你的电脑真的没有音效系统，它就一定会有音效系统啊。好，各位可以看到，你装完之后呢，怎么处理音效？在这个地方有一个音效的符号啊，你按右键，它就这么简单啊。声音的大小在这边调整。声音的大小你可以在这个地方调整，你要静音就直接这个地方处理它大概就会是这样子。好，然后你如果按左键，就刚才是按右键对不对？你看右键左键就是这样子。然后呢，你如果按左键就更简单了。各位可以看到我刚才在播，这是我的那个 YouTube 我在播一个音乐你在播音乐的时候，它就会直接在这个地方给你看到处理这边的音效，调整这边的大小声就说你有在播，这边会给你看到然后呢，这是我电脑里面音乐的大小，这是这个软体里面音乐的大小，那这个就是这样子，有没有？那还可以分开，所以你如果有很多软体现在都在播放音乐，你还可以单独处理它，就说不用打开这个软体，直接在音效里面控制它就说单独的软体单独的软体，如果它有播音乐的话，那这个是整体的我们电脑的音效的大小、声音的控制。那这边有个音效设定值，打开，这最简单的你看输出，我现在有3个，一个就是 HDMI， 我的那个萤幕有 HDMI 是可以播放音乐的你如果按这个东西，就是变成它输出，或者我电脑里面的 speaker 电脑里面的那个小喇叭是它。还是我现在外接的我当然是外接蓝牙的那个音箱不过它会以耳机来处理，蓝牙耳机的概念来处理，就是这样子。那你来处理大小声，对不对？这个我觉得都不用管了，一般而言，电脑会帮你处理大小声、左右平衡，那大概就会是这样子那输入很简单，我的这台电脑有3个，你可以看到我有三个东西有3个东西。一个是这个麦克风就是我有一个那个 webcam 的麦克风，有一个我自己买的，现在正在录的麦克风，你可以看到我现在正在使用它。那我的音量，我这个麦克风的音量大小，就是说整个电脑系统里面麦克风的音量大小就是这样子的东西。所以你可以看我在讲话，有没有看到输入水平就会看到，就说我在 100% 的时候我在讲话，那的输入水平是怎么样那这个音效这个我就很少在管它了应用程式我现在有一个应用程式，这个应用程式的大小声也可以在这个地方控制，就大概就是这样子。有没有觉得很简单？有没有觉得甚至比 Windows 其实还更直接、更简明、更好用你看我这边播音乐在跑了，你再按这个地方来看，有没有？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控制它停了，就是这样子就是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控制声音的大小当然在这个地方控制也可以啦，又播又在动了我就在这个地方。好，那你如果有好几个软体，就可以同时控制说就是在不要到软体的状态下，你可以直接这个地方控制这个就是所谓一般而言大概半斤八两了十之八九，你用的那个 distribution 你用的版本可能不一样界面可能不一样，但大致十之八九就长成这样子让你理解原来 Linux 我们在处理音效的时候会怎么样。那一样随插即用你有个什么喇叭啦，有个什么东西的有个什么 speaker 或者有麦克风，你就是插进去就 OK 了它大概就会是这样子。那我这个是音箱，是蓝牙的音箱，我是用蓝牙接的一样嘛蓝牙接这个音箱，它一样把你当做一个音箱来处理。好，那我们今天讲到这边，让你大概了解 Linux 的音效系统长什么样大概一般而言，你要怎么操作，会不会很困难？一点都不会简单的，非常简单。好，讲到这边，谢谢各位。